到了大学，当我发现我们的武术社团、武术队之后，我就主动的加入了进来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常规的活动有20-30人这么多。原先人少的时候也是1周1练，那到现在我们提升到1周2练，到之后比赛之前会1周3练。除了强身健体啊，你可以提升自己的意志力、品质。我们学校现在是1到6年级都有开设武术课，练习武术可以增强孩子的体质，增强自信心。中华武术源远流长，我们学校开设这武术课也是为了让孩子们更好的去学习传统文化，比如像武术的武德，就是从正常的教学过程中给孩子们去传授。